增续数千年，中医正青春。欢迎大家来到中央广播电视总台大型文化节目《中国中医药大会》第3季，我是王宁，欢迎你们。首先，欢迎来到节目的坐镇嘉宾，全国名中医中日友好医院主任医师张宏春，欢迎你。成都中医药大学首席教授彭程，欢迎你。河南中医药大学副校长任宪清，河南大学教授、文化学者程穗莹，欢迎各位的到来。同时，也要欢迎今天我们元气团的团长、歌手、演员刘维，还有元气团的小伙伴们，欢迎你们。我们都说，人的一生啊，就是从一呼一吸开始的。而呼吸跟我们每一个人的生命的状态是息息相关的哈，是脏腑相合、气血循行、阴阳调和的根本，是守护生命的根基。所以今天我们的主题就是调肺畅息。本栏目由鲁南制药启达利金防颗粒独家冠名播出。启达利金防颗粒，金防败毒散，原方现代成药制剂。传承400余年，4季感冒，守护全家。首先，我特别想问一下刘维，你又是歌手，还演戏，还主持，跟我们说说你有没有什么关于唱戏的小小的心法？因为我唱歌都是要边唱边跳嘛，所以呢，经常在运动的时候，我会多在跑步机上走路，边走呢我就边唱，然后就会训练自己的呼吸，让自己在唱歌的时候呢不会喘。看来刘维一直以来都是会养生、懂养生的。接下来就请我们的坐镇嘉宾从中医的角度来给我们解释一下，怎么样调肺畅息。《黄帝内经》啊，就讲到天气通于肺，他的意思是说，我们的人与天地之间交接的口就是肺，通过吸入清气、排出浊气、清浊之间的一个交换啊，使我们生命得到延续。中医认为啊，肺主气，是呼吸。我们古代就把肺称之为五脏之华盖。从这个方面来讲，中医所说的调肺是以衡，既调五脏，必须先调肺气，要平衡肺和五脏之间的关系，来协调它们共同发挥整体的作用。畅息是以通，就是让我们的呼吸均匀，才能达到肺气和则五脏皆安的状态。这就是调肺畅息的核心要义。中药调肺呢，主要调的是平衡，用药物的四气五味升降浮沉的药性去调节肺部疾病的偏盛。肺为焦脏，不耐寒热燥湿，所以说在治疗肺系疾病的时候，顺应肺的生理功能，扶正祛邪，综合调节肺的宣发和肃降，达到平衡的状态，这就是调的精髓。我们知道啊，肺其实是我们人体气机的一个枢纽，所以一旦这个肺呢，它的功能出现了一些异常，我们就气不顺，整个全身会出现一系列的连锁反应。比如说肺气不足，这个人就经常好感冒；宣发肃降功能出现异常了，那么他就会出现像咳嗽、气喘这些症状。所以我们说，呼吸绝对不是肺的一个唯一的工作，它更是维护人体生命健康的一个总开关。说到调肺畅息这个主题啊，我想到了一个数字89。乾隆在古代所有的帝王里面属于很长寿的，他活到了89。乾隆在生前有一个生活的习惯，吃长叩，经长咽，实际上就是调息呼吸。与此同时呢，还有一个鼻长揉，耳长弹的这种生活习惯，我觉得
就是对肺的呵护。谢谢四位嘉宾非常精彩的解读，为我们点明了本期调肺畅息的健康之道。但生活当中那些看似寻常的认知误区的背后，到底隐藏着什么样的伤肺的隐患？接下来我们就一起打开溯源方匣，溯中华医道之源。溯源求真，师者传道。我们日常生活中究竟隐藏着什么样的伤肺隐患呢？让我们掌声有请吉林省中医药科学院第一临床医院呼吸科主任医师、国家中医药管理局优秀中医临床人才蔡红艳。欢迎蔡红艳老师。刚才我们坐镇嘉宾说肺是娇脏，那蔡老师，我们的肺通常会因为哪些原因而受到伤害呢？肺受伤的原因，中医分为内因和外因。中医讲内因，首先是饮食，过食生冷辛辣的这些东西都可以伤及到脾胃。另外就是劳健的时候，肺不能主气，不能宣发肃降，不能通调水道，也影响肺的功能。最后停滞可以伤肺，怒伤肝，肝火犯肺的时候会导致咳嗽，严重的时候可以导致咳血。另外，悲伤的时候也会导致肺气功能受限。外因主要是外感。我们常说肺开窍于皮毛，皮毛感受邪气的时候，首先伤及到肺。邪气呢，主要有风邪、湿邪、寒邪、热邪、火邪、燥邪，还有肺开窍于鼻。有一部分病邪，比如说流感，还可以从口鼻直接侵入到肺。那您说了这么多能导致肺生病的原因，那如果我们想做到好好养肺，要从哪儿开始？很多顽固性的肺脏的疾病，它都有一个特点，后背特别怕凉。中医讲叫寒饮内服，所以说我们第一要保暖。比如说气候变化的时候，我们要随时增减衣物。进入空调房间的时候，以后要后背搭一个东西，阳气之府不要被寒邪所伤，这是非常关键的一个问题。第二点就是饮食，《黄帝内经》有一句话：“寒饮食如为从肺脉上至于肺，则肺寒；肺寒则外内和谐。”所以寒饮是治肺病治病的一个重要的原因，会产生一种痰上你就会发生咳嗽，而且发生喘。尤其运动以后，千万不能喝冰镇的饮料，这种偏凉的食物长时间使用也容易伤及脾胃。最后就是烟尘入肺的时候会导致肺损伤，二手烟对人体是一种伤害，防止烟尘也是保护肺脏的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因素。所以说，戴上口罩，戴上防护面具。另外呢，平时要注意情绪的调整，暴怒的时候、忧郁啊，都会导致肺气的损伤。听完刚才您说的方方面面，我突然间有一种感觉，我们保护肺都是日常的那些小事儿，看似特别不起眼的那些小的细节。那我特别想问一下我们现场的坐镇嘉宾，有什么想跟大家分享的？外邪侵袭机体啊，它首先犯肺。中医有一句名言：温邪上受，首先犯肺，易穿心包。所以肺的受损伤的概率是很高的。在疾病的预防过程当中，我们一定要避之有时，这就是中医治未病的思想。刚才大家都讲了，它喜运而恶燥，不耐寒热，所以我们在临床用药或者日常饮食中都要兼顾肺的生理特点。过于苦寒清热的药物，还有一个过于辛燥温的药物，以及我们日常生活当中我们吃的过凉的生冷的食物，它都会损伤肺的生理功能。所以在日常生活中可以选择一些药食同源的食物，顺应肺的生理特征，
这些都是我们平时养生的一个最好的方法。谢谢张老师，也特别谢谢蔡老师给我们的这样的提醒，谢谢您。刚才蔡老师给我们讲了，在日常的生活当中我们要特别注意的一些细节哈。接下来我们就一起来聊一聊，在这个调肺畅息里面有什么样的辩证之法，让我们一起开启智慧方匣，成千年医哲之治。肺的问题真的是千变万化，怎么样才能够辨出它背后的真相呢？接下来让我们掌声请出传译人，山东中医药大学附属医院肺科诊疗中心主任张伟，有请他带我们走进调肺畅息的辩证之道。主持人好。你好，张老师。今天您先跟我们说说，中医讲究说要分清症型，要辨明疾病，这个辨证怎么做到精准啊？辨证施治的过程中呢，我们充分的要运用中医的四诊的手段，叫望、闻、问、切。望诊呢，包括着望整体、神色、形态；闻呢，就包括了听声音。尤其在呼吸系统疾病的时候呢，我们要听咳嗽声呀、喘息的声音呀等等。问呢，就包括它的病史呀、家族史呀、症状呀、感受等等。另外呢，就是切诊。切诊呢，一般而言就是切脉。当然，随着现代科学技术的发展呢，也新的技术、影像技术等等，也为我们四诊合三提供了一个非常好的依据。您刚才说了一点儿，就是闻。就是您听他的咳嗽也好，呼吸也好，能辨明他的疾病到底是什么样的症状、什么样的病因吗？中医有句话叫“闻声辨疾”，在这此起彼伏的咳嗽声中，我们要找到疾病的规律，找到肺脏的寒热虚实，找到疾病的急缓，包括我们讲的宣降等等，这都是我们在咳嗽声中要捕捉的一些信息。那能不能让我们现场感受一下中医闻声辨疾的奥秘，可以吗？可以。那接下来我们就通过一个技法挑战，来看看我们咳嗽声里藏着什么样的生命密码。中医在临床诊断上，气机不畅往往是肺部疾病产生的重要病机，而闻诊可以通过听咳嗽声来初步辨病。今天现场有10段咳嗽声，其中有肺部疾病相关的病理性咳嗽，也有混淆项的非病理性咳嗽。传医人需要通过闻诊来判断出所有患有肺病疾病的咳嗽声，即为挑战成功。您觉得这个挑战难度大不大？难度可能会有点大，不过没问题。好，那我们就宣布挑战开始。张老师，您可以先按下左边的按钮听咳嗽声。您听完以后，如果不是正确答案，就按下右侧按钮灭掉这盏灯。
最后还果断地又摁灭了一盏灯。您认为有3段咳嗽是跟肺部疾病相关的？是的。从3号开始，如果这盏灯的后面有肺部影像的记录，就证明张伟老师，您的选择是正确的。转动翻板。答对了。哦。8号。开始。又答对了。最后一个选项。一起看。哟，3段的判断准确无误，但是张伟老师，您确定剩下的7个选项的背后没有胸片吗？确定。第一个正确。哦。第2个。哦。又对了一个。还是没有肺部的影像片，依然没有。最后一个，张伟老师是不是全部答对了呢？全部正确。张伟老师给我们揭晓一下，为什么这3段咳嗽声代表着他们的影像出现了问题？先是第3段咳嗽声。这个声音啊，是一个气虚咳嗽的声音，低沉无力。像这种情况呢，一般代表着病程比较久，像老年病啊或者慢病啊，一个消耗性的疾病。当然，也可以出现在一些重症的肺炎以后的恢复期，也会出现这种情况。这时候患者呀，往往呢咳嗽无力、气短、少气懒言，活动以后就是汗出，甚至呢四肢没有力气，吃饭也不好等等。刚才我看您在选择这个3号的时候，您有点犹豫。确实我有点犹豫。第一轮听完以后啊，没有找到相应的某一类或某一个疾病。后来我想从中医辨证的角度来讲，应该属于气虚咳嗽，所以说考虑了2轮。看病的过程中，就是要辨清的疾病，还要辨清的中医的类型，不断的反复的推敲，这样才能精准施治。那我们来看一下8号。这个咳嗽的声音啊，一听就是一个儿童咳嗽的声音，有点嘶哑的声音，而且带有一点轻微的喘鸣，像这小狗叫一样，这是犬吠样咳嗽。听到这种咳嗽的声音的时候，要指向一个病，
指向上气道的梗阻。上气道梗阻呢，往往有这样几种情况：一个是急性的喉炎，这是感染性的；当然也有非感染性的，比如说我们有花粉呀，或者药物呀，或食物过敏导致的喉部的血管神经水肿，也可以出现这种声音。但是如果一旦听到这种声音，一定要及时就诊。这个提醒特别的重要，如果孩子发出了这样的咳嗽声，一定要及时就诊。来，我们再请我们的导演再放一遍刚才的咳嗽声。大家听清楚了吧？接下来我们来听最后一段咳嗽的声音。张老师，刚才我听到这段咳嗽的时候，我就想，这特别像是演的戏，但是您却准确地判断出它有问题。您的依据是什么？这个咳嗽声音啊，又非常有特点。它在咳嗽结束以后呢，出现了一个吸气一样的吼的声音，有点像鸡鸣一样，所以我们称之为鸡鸣一样的咳嗽。听到这种声音的时候，指向了一个病，叫百日咳。百日咳呢，是由百日咳胞特菌导致的。在中医里面对百日咳是没有记载的，但在古书里面曾经这样的描述，称之为顿咳，强调了咳嗽那种阵发性；有时候呢，称之为露丝咳，强调咳嗽这种性质和特点；有时候呢，称之为疫咳，强调它传染性。一般认为呢，感受到湿疫的邪气和体内的有浮痰，二者结合以后导致的肺气上逆。一旦出现这种情况的时候，要及时就医。所以大家不要忽视我们身体当中跟我们说话的每一个渠道。我想问一下坐镇嘉宾，有没有想分享的？医生张仲景在《伤寒论》说到：“观其脉症，知烦何以随症治之。”实际上体现了中医药辨证论治的精髓。它辨的是什么呢？辨的症状、体征，通过外在的表象，然后去抓内在的症候的变化。《难经》里说：“望而知之，谓之神；闻而知之，谓之圣。”今天我们看到张老师的挑战，他通过闻、咳声来判断疾病。我们中医药人在疾病的诊治的过程当中是辨证求本的，这就是中医药的精髓。好，也希望我们每个人在中医药的传承与创新中调肺畅息，健康有道。谢谢冯老师。刚才我们通过咳嗽了解了不同类型的肺部疾病。那如果在日常生活中想要随时随地了解肺功能的变化的话，我们自己在家里有没有可能有什么方法来自我的检测一下？有一个很简单的测试，是个屏息实验。屏息就是憋住气儿。对，叫憋气实验。我们请2个元气团的小伙伴杨凡旭、郭彤，你们2位来现场给我们示范一下这个屏息测试。我们特别选择了一位女性和一位男性，就让大家看看这个区别会是什么。但是你们有一个要求，要用鼻夹把鼻子夹住，同时要把嘴鼓起来。现场我们有计时器，在开始憋气的时候摁下按钮开始计时，憋不住了就摁下按钮暂停时间，我们的测试就结束。好的，明白。好的，准备好了吗？准备好了。准备好了。开始。时间在1秒1秒的过去。我们呢，一般而言，男性在35秒到45秒，女性一般要求是25到30秒就可以。有一位选手按下了结束键。女孩是39秒，非常好。杨凡旭的时间是52秒。小伙子呢，现在竟然达到了52秒，已经超标了。
我们需要记住的有一条，不管男女，当低于20秒的时候，就要引起我们重视。重视什么呢？第一个，我们的肺功能的情况；第二，我们耐缺氧的情况。这时候需要做一些相应的检查。这样提示真的非常及时哈。谢谢张伟老师，也谢谢我们的2位小伙伴。最后也想请教一下我们的坐镇嘉宾，还有什么想分享的？张老师。张伟教授都给大家展示了不同的疾病往往会造成不同的病理的变化，这个病理的变化是他临床经验的丰富的总结。第二点呢，刚才他做了一个测试肺功能的试验，帮助我们提前了解你的肺的功能性的变化，及时发现器质性的病变，早访早治，对健康中国2030的计划会起到积极的促进作用。我们也再次用最热烈的掌声向我们的传艺人致敬，张伟老师，谢谢您。中医有一句很精辟的话：用药如用兵，用医如用将。在调肺畅息的过程当中，我们的本草世界里还有哪些密码需要打开？接下来我们要有请安徽中医药大学第一附属医院主任医师朱慧智带我们走进本草的世界，掌声有请。老师您好。朱老师，我们了解到您对中医药教研比较熟悉，那您先给我们讲讲中药有那么多种类，我们在调肺畅息时该怎么用药呢？肺脏是焦脏，它易寒易热，易虚易实。自古的名训，用药如用兵，用医如用将。清朝的徐大春，他在《医学源流论》里面还专门写了一篇文章，叫《用药如用兵论》。所以呢，我们如果想调肺，我们要选择适合的药。那这个药呢，要匹配我们肺脏的喜好啊，肺脏的功能。因为肺脏也比较特别啊，就是在华盖的位置，所以它是清虚之脏，位于上焦。我们通常会有一些轻轻的上浮的这些药，它更入于肺，比如说麻黄、紫苏叶、桑叶、桔梗、杏仁啊、枇杷叶呀，它就应对我们肺的这个肃降之气，可以帮助我们完成我们肺的宣降的这个功能。中药的这个来源它非常的丰富多彩，我刚才我们说的有花草叶啊，它其实还有虫啊、石头啊、矿物啊，这个菌类啊、藤类啊就很多。那么每个药呢各有各的用，各有各的美。那您今天有没有给我们带来一些治疗肺病时常用的中药呢？我今天呢也带来了几味中药跟大家分享一下。哇，这个美好的中药材都在这儿了。那周老师，接下来您就带我们走进本草的自然之美吧。好的，好的。这两个在中药的这个辨识度上还是比较明显的。大血藤和木蝴蝶。你看，大血藤，首先它是椭圆形的一个形状，在边上是棕红色的这样一个边部，叫皮部。然后这皮部你看它有凹进去的地方，凹进里面就是一个木质部，木质部这个就很好看。我第一感觉，我到现在还记得，我就觉得它像夜空的烟花。它的颜色，书上写的是红紫如凝血，所以它的色泽比较厚重。它主要是针对热毒型的呼吸道的炎症，上气道、下气道都是可以的，鼻窦炎啊、咽炎、喉炎、气管炎、肺炎，我是觉得它就是我们呼吸道的热毒清道夫啊！这么美丽的清道夫倒是第一次见到。那跟它相比，木蝴蝶是不是就飘逸很多？因为真的很像蝴蝶的翅膀。对，我们拿一个看一下，拿起来以后，感觉无论如何它特别薄，我都不敢拿，我生怕给它弄碎了。特别轻，你拿一下感受一下。是的，它特别薄。其实它是一个植物的干燥的种子，你能想到吗？这么大？它是一个种子拿来入药的，也像花啊，也像蝴蝶，所以它的名字就叫木蝴蝶。哦。让人印象比较深刻的，其实我们拿来可能是没有感觉的，
木蝴蝶，它可能就是比较轻嘛。我们试一下它能不能飞得起来啊？你要让它飞起来啊！哇！落英缤纷啊！哇！那是因为它非常的飘逸，所以可以让我们的气息通畅。是的，是的，它可以清肺利咽，对我们咽喉呀，包括气管的上气道，它作用特别突出。所以这个木蝴蝶看着它那么的轻盈，没想到它功力这么大。这2味药已经让我们充分的感受到了中药的形态美和功效美。除了这2味，另外还有这4味在肺病中常用的药，一个麻黄，一个是石膏，另外黄连和附子。麻黄它本身是性温的，可以温肺散寒，它是主生发的。在《人能本草经》里面就讲着它可以治咳逆上气。另外在《本草纲目》李时珍他也讲了，麻黄它是肺经的第一药。石膏是心肝大寒的，它治地重，治重呢就是降，那么降的是肺热性咳嗽。黄连呢，它是苦寒的，主清心火，我们可以用于食道反流性咳嗽。明白了。那附子的功效是什么呢？那附子呢，它是大温大热的，它是可以温肾助阳的。我们现在好多慢性病，尤其对于我们慢阻肺啊，效果非常好。谢谢朱老师带来的这些帮助我们调肺畅息的药材。我们现场元气团的小伙伴正在学习中医，那接下来您能不能跟他们一起来进一步了解中药的美？好的啊，同学们好，我今天带来了一组药，我们上来一道认识一下。我们要邀请元气团的小伙伴们迎接这个挑战，张希妍还有彭家乐。加油！加油！冲！让我们来听一下规则。中医辨药贵在实行知性，咱们今天考的就是药材辨识的真功夫。我们面前有6味颜色相近的贝母药材，元气团需要根据朱老师给出的题目精准作答。有请朱老师出题。第一个问题就是你们把这个药名写到你的板上，规范的药名。规范。来，挑战开始。好，现在希妍已经完成了。好，请把字板拿起来。太厉害了，2个人的答案是一样的。第一个是浙贝，第2个是青贝，第3个是伊贝，第4个是卢贝，第5个是松贝，第6个是平贝。写的是对的啊。好。再问一个问题，就是把1号和5号的产地说一说。小鹏，浙贝母的产地是？浙贝母的产地首先是浙江省的，具体的是不太知道。好，那松贝母，希妍你说。我记得印象中是四川的阿坝地区，一个是浙江，一个是四川，对吗，朱老师？对的，没错哈。你们很厉害啊，把不同性状和规格的松贝、青贝、卢贝都分清楚了。这3种贝母其实呢都是川贝母。道地药材的药性和药效往往跟它的生长环境有关。而生长环境的差异导致了松贝生物碱含量低、偏润，浙贝生物碱含量高、开泄散结力量更强。一般来说，慢阻肺、久咳这种慢性的肺病更适合用松贝
而弹簧、肺热重这种急性发作的用这倍多。所以呢，道地药材我们用起来它效果会更好，对中医这个临床包括未来的发展，它都是非常重要的。没想到一位贝母，这里面内有大乾坤啊，有万千的气象。好，谢谢2位圆球团的小伙伴，谢谢你们，谢谢。我特别想问一下彭老师，您刚才听完了朱老师的分享，有什么样的感受吗？我就觉得这个朱老师刚才展示的这个中药之美很好，因为中药的品种确实非常多。在第4次中药资源普查刚刚出来的数据是18817种，在治疗肺的疾病的过程当中，既要有花类药、叶类药、皮类药，还有种子类药，各种各样的金石类药、动物类药，而且在用药时，我要推道地药材，它有优良的种子资源，有这个适宜的生长环境，有规范的生产加工体系，有显著的临床疗效。最后，希望我们和朱老师一起把中医药1000年的草本智慧落到实处，守护我们肺和身心健康。谢谢，谢谢彭老师，也再次谢谢朱老师。中医的传承连绵不绝，是因为一直有大医带领我们在这个古籍的智慧里面寻找到临床的珍贵的价值。所以接下来呢，我们要走进医圣张仲景的故里，走进河南中医药大学，来看中医传承的模样。河南中医药大学作为国家区域中医肺病诊疗中心、国家中医临床研究基地的建设单位，更牵头承担中国呼吸疾病中医队列研究项目一个个国字号头衔，奠定了其肺病研究的国内领先水平。今天，我们来到医圣故里4大怀药的道地产区，跟着中医学子探寻调肺畅息之道，从课本走进田间，去中原后土赴一场本草之约。大家好，我是主持人胡鑫。那这一站呢，我们是来到了河南中医药大学。我身旁2位元气团的成员呢，就来自于这所学校。大家好，我是元气团成员杨凡旭。大家好，我是元气团成员郭彤。哎，欢迎你们，都是充满了朝气啊！那今天呢，我们还请到了一位嘉宾，是来自河南中医药大学的龙希阳教授，也跟大家打个招呼吧。嗨，大家好，欢迎来到河南中医药大学。明代吴有幸的《瘟疫论》，清乾隆年间的《瘟疫论》类编，一册册古籍珍藏在学校的书库中。书页间的文字记录着中原大地与疫病抗争的往事。古医家由此总结出一套调肺畅息之法，理顺肺气，扶助正气。据《神农本草经》记载，蜀玉补虚雷，除寒热邪气。蜀玉就是我们今天所说的山药。明清医家更认为，古怀庆府产的淮山药专入肺经，实补肺气。也正是这味道地药材扶助肺气，让病者转危为安。今天，河南中医药大学的2组同学将走进田间，展开一场别开生面的淮山采挖比赛。我们要挖30斤。哇，我们这个全是好的。对。快啊！这好难抠啊！加油！我们河南呢是中医的发源地之一，我们中医学子呢不但要读懂经典，也要知道我们自己的道地药材。哦，一下子就把它皮儿给刮破了。哇，这个好长，一直挖不到底。还没挖到根吗？哦，它又断了，好可惜啊！这个怎么样，难挖吗？不是很好挖呀。先挖下面比较坚硬的泥土，上面的泥土稍微动动就松了。好了，继续。好。哦，挖上一根大竹。哇！来，铲出来。差不多，好像是差不多。差不多了哈。哦，慢点，可以了。喏，这根怎么样？哇！是不是很完整啊？下面比较宽一点哈，越往上越窄。对，淮山药它的特点呢就是毛须比较密集，
毛须根比较突出。另外呢，它表面呢有一些，就像是那个铁锈一样。对，像铁锈的红斑。那和菜山药相比啊，淮山药它的口感有什么不一样？淮山药它的口感面甜的，相对比较干。如果不去皮吃的话，还有轻微的麻感，与它的炉土有密切的关系。土壤的营养成分、矿物质比较丰富，所以就造就了这个淮山药的药用价值高，水分少，粉性足，营养更浓缩，它容易产生比较多的黏蛋白。我们掰开了之后一看，它会有拉丝。哇！好的，最后1分钟了啊，该冲刺阶段了。快！哇，这个可以。哇，又挖成。最后一根。3、2、1，时间到。同学们，我们上来看看你们今天有什么样的收获。好，现在我们来称一下2队采的这些山药到底有多重。我们来看一下，嚯，第一队一共采了46斤的山药，第2队来称。好，我们看一下第2队多重，21公斤，也就是42斤。看来大家今天都收获满满，有什么样的感受可以分享一下吗？通过今天的一个实地的研学呀，能让我的这个知识啊，不仅仅停留在课本的理论上，通过实地挖淮山药啊，能够更加的了解它的一个生长的环境、功效，以及应该怎么样鉴别道地的淮山药。这次体验让我以后有了更多想下到田间地头去劳作的想法。本次河南中医药大学活动围绕调肺畅息，展现了淮山药在调肺养生中的独特价值。更相信，在这些年轻力量的坚守中，中医文化将不断焕新，让岐黄薪火生生不息。刚才的视频呢，让我们真正感受到了中医青春的力量。接下来，我们想听听各位嘉宾的分享。河南中药大学啊，在中医传承，特别是古籍文献的传承方面，做了大量的工作。这些工作呢，对我们做好科研工作提供了一个非常好的平台。我们通过这个平台当中呢，可以发现或者运用这些数据，为我们今后的工作服务好。传承中医精华，服务百姓健康。欢迎大家收看《中国中医药大会》，本栏目由鲁南制药启达利金防颗粒独家冠名播出。启达利4季感冒守护全家，防治感冒请用鲁南制药启达利金防颗粒。千年医理在传承当中生生不息。而我们的创新里程也将由此开启。接下来，我们将一起打开焕新方匣，创时代医道之新。今天呢，我们感受到了肺在我们生命当中的重要性。说到肺病，就不得不提到一种疾病，这种疾病是全球第3大死因。目前全球这个疾病的患病人数已经超过了4亿，这个疾病就叫做慢阻肺。那么在应对慢阻肺的问题上，我们中医给出了什么样的科学方案呢？让我们掌声有请河南中医药大学第1附属医院原副院长、肺病诊疗中心主任李素云。李老师你好。你好，主持人好。李老师，您先给我们介绍一下，到底慢阻肺是一种什么样的疾病？慢阻肺呢，它是一种以慢性气流受限为特征的一种疾病。简单来说，支气管堵了，吸气吸不进来，呼气呼不出去。典型的表现就是咳、痰、喘、炎，已经成为影响我们国家
人民健康的4大万病之一。您赶快给我们讲讲，这种病得了之后，肺会出现什么变化？要讲清这个问题，得拿一个肺的模型。来，我们工作人员上一下我们肺部的模型。我们人的肺呢，就相当于一个倒着的树，树干就相当于我们的气管，树枝呢相当于我们的支气管，树叶相当于外边的肺泡。如果我们长期持续接触了有害颗粒和气体，就会导致支气管和细支气管和肺泡慢性的持续性的炎症。而炎症不仅会使我们的气道变得狭窄，进入肺里的气不如正常人多，还会导致肺泡失去弹性了，形成了肺气肿，就不能有效地进行气体交换。积损日久呢，就有可能变成慢阻肺。我们的这个娇弱的肺啊，在什么样情况下容易被它盯上？有这么几类人容易患慢阻肺。大于35岁的人。第二呢，长期抽烟或者长期被动吸二手烟的人群。第三呢，居住在气候寒冷或者潮湿地区，以及需要长期用木柴、煤炭取暖，而且通风也不好的人群。那第四呢，居住在空气污染比较严重，特别是二氧化碳、二氧化硫有害气体污染的地区的人。第五呢，因为职业的原因需要长期从事接触粉尘、有毒有害化学气体和重金属颗粒的人。那还有呢，有哮喘、有过敏性鼻炎、有慢性支气管炎肺气肿、有慢阻肺家族史、有阿法乙抗抑蛋白酶缺乏症的这样的遗传病，更容易患慢阻肺。最后就是自身的肺发育不良以及反复的呼吸道感染，也容易患慢阻肺。如果你有2个高危因素，那最好去做一个肺功能检查，看看有没有慢阻肺。慢阻肺的患者，他们其实很长一段时间生活都会被它困扰。而您和您的团队让这个慢阻肺的判断和诊疗有依据了，您能给我们介绍一下吗？总的来说，我们团队呢是干了2件事儿。在我们团队带头人李建生教授的带领下，我们建立了肺病文献数据库，以及通过文献研究和多中心临床实践，提出了慢阻肺正需积损、本需标识的病机理论，让后期的治疗有了理论的依据。第二呢，因为症候诊断标准是临床规范治疗的核心，所以我们经过20多年的研究，建立了慢阻肺中医症候诊断标准，让中医药治疗慢阻肺从临床经验走向循证证据。这样以后我们在临床诊治慢阻肺时，能够让我们的医生诊断更精准，让我们的医生在用药的时候更有底气。这些研究成果在2015年也获得了国家科技进步2等奖。这是200多人辛苦努力共同的成果。未来我们将继续在这个领域帮助更多的人调肺畅息。谢谢。那现在诊疗标准我们是有了，但是我们都知道，在治疗疾病的时候，是同时需要医生和患者双方的努力的。那我们怎么能够做到这种协同呢？今天呢，我想给大家介绍一个我们团队研发了叫远程居家 AI 呼吸导引康复平台。这个是由我们和河南理工大学电气学院的苏波教授共同研发的一个系统。它要解决一个患者居家的康复问题，它有3个功能。第一个呢，实时监测，我们会给他佩戴一个手环，能够动态记录患者的血氧饱和度、血压、心率，及时传到我们后台。
二是异常预警，及时干预。当监测到患者数据异常的时候，医生呢也能看到，及时调整治疗方案，不让小问题变成大问题。第三呢，就是人机交互。我们呢在系统里面做了一个数字人教练，他就会带着患者在练。那我们定期呢给患者激励，患者也能看到他的进步，让他有坚持下去的动力。我们用 AI 来帮忙，让所有的坚持不再是我们自己和自己的斗争，而变成大家一起来帮助你。所以这样的医术和医疗多么有温度啊！我们的坐镇嘉宾此刻是不是也会有很多的感慨？其实我内心还是感受很深的。慢阻肺呢，在临床上能够让它短时间内治疗有效，都已经很难了。更难的是让它长时间的坚持，把病控制好。李老师他们团队，他们把中医扶正蓄积的千年智慧，变成了可验证、可量化的科学证据，让我们的这些慢阻肺患者更有信心。谢谢，也让我们把最热烈的掌声献给李素云老师和他的团队，向您致敬。谢谢您。传承中医精华，再现古方经典。中国中医药大会栏目由鲁南制药启达利金防颗粒独家冠名播出。400年古方治县病，能治亦能防。防治感冒，请用启达利金防颗粒。感谢鲁南制药启达利金防颗粒对本栏目的大力支持。今天我们了解了调肺畅息的生命密码。刘伟，你点头点得那么使劲，来说说，感受完这一期之后，你心里装下了什么，记住了什么和感受到了什么？常常都说年轻人没心没肺，但是看完这期节目，我觉得我们真的要真心爱肺。因为你会发现啊，气儿顺了，身体自然就好了，身体好了，心情也自然就好了。所以我希望大家看完这期节目之后，哎，和我一样啊，咱们现在还不晚，早早的爱惜自己的肺。希望大家每个人都气儿顺，身体倍儿棒。那如何用一首歌来表达呢？哎呦，这就只能说感觉自己萌萌哒。如果你气儿顺了，每天都哈哈哈。哎。刘伟已经感受到了心情的愉悦啊，气儿顺了，这生命的就通达了，是，事业就蒸蒸日上。是的。听听我们的4位坐镇嘉宾，最后给我们做一个总结。我们今天的叫调肺畅息，我认为还是最重要有一个，就是第一个词就是调，要调生活的状态，要调饮食的结构，要根据肺的不同的生理状态来进行调节。比如说这个肺气虚弱了，就补一补；肺湿宣疏了，那就恢复宣发舒降功能。但不管用什么办法嘛，我们的调肺最终结果就是通过调来恢复肺的正常的生理功能，让我们的人体更健康。谢谢。中医调肺，肺病有方，方是规矩，是法度，是千年中医药积累的凝练的智慧的精华。同样一味药在不同的人身上用，它的方药运用是不一样的。中医药的精髓不仅仅是配伍组合的方，更关键的是要注意方上面的那种因人而质疑的眼光。所以我们要把规矩用合，要把法度用对，这样才能真正的达到养肺调息、健康完美的这个和状态。调肺畅息中的畅是畅达，是流动的意思。当我们的肺气壅塞，它是个困局；我们的气道通畅了以后呢，就是破局了。肺气的宣降得以恢复，气血就会营养我们的四肢百骸，这样呢就会焕发出无限的生机。所以我们要守住这个畅字，使我们的各项功能
能够恢复到原来的状态当中，使我们的人体呢每次的呼吸的背后都蕴藏了一个新的开始，打开新的生机。我还是喜欢“吸”这个字，一呼一吸就叫一吸。同时，我们看这个“吸”这个字儿很有意思，上面一个字，自己的字，下面一个心，就是要守住自己的内心。我觉得调肺也罢，唱戏也罢，它的核心是养护我们的肺，同时守住我们的内心。无论是在顺境、逆境，不要忘了时时刻刻要回归我们自己的本心，守住你内心的节律。我觉得这也许是中医给予我们的最朴素也最长久的生命哲学。非常感谢各位嘉宾的分享，也让我们再次感慨，中医的智慧不仅仅是藏于典籍当中，更是在我们日常当中晨起暮睡、一呼一吸里。所以接下来，让我们一起把本期的健康智慧典藏于健康方匣。传中医千年薪火，承岐黄济世之志。现在，让我们一起起卷叩匣。今天我们一起感受了中医智慧当中的调肺畅吸，希望我们每一个人把握住这一呼一吸，在一呼一吸之间获得我们生命的安康，同时一起拥抱世界的和谐。更续数千年，中医正青春。感谢收看我们本期节目，下期节目我们再会。